无论大城市还是18线小城市，总存在一座寺庙，守护这一方水土，供人们祈福许愿。这座建于灵山秀水间的千年古刹，一直在庇佑着厦门这方水土，庇佑着众多的善男信女们。还有久负盛名的佛教高等学府闽南佛学院位于此处。南普陀里满是儒雅、举止超凡脱俗的僧侣，更吸引着广大信众前来朝拜。一路登顶，面朝大海，厦门美景尽收眼底。